也有谈到说，这外界也提到的奖金该不该撤回，要不要包括奥运的经费要不要追回，还有包括所谓的以前的那个补助经费要不要追回等等的，其实我想这些都有讨论到，都有讨论过了，对对对对。阿南也考虑过，他也有表达说歉意这个部分，所以在这方面就讨论三个小时，很充分讨论过，在做这样的一个，所以有讨论过，讲说这个部分当中很遗憾了，就会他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们觉得很遗憾，但是。这个国家代表队选手的那个毕业疫情还是非常重要，因为代表的意义都不一样。那所以我们也希望是说，希望选手们也还是要注意到自己的言行。